现在有时间吗？我有点事儿想去找你聊聊。我今天有事儿，改天吧。好吧。不是说了改天吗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有事要问你。你之前一直觉得我们对你有偏见，无论你做什么样的事情，我们都觉得你在搞阴谋。不过我告诉你，这么多年以来，我还是第一次真正的怀疑你。所以呢？前几天方静雪差点杀了关小姐，行凶未遂，失踪了。然后呢？你敢说这件事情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吗？我敢说这件事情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好，那我公司呢？谣言是你散布的吧？你说过要毁掉我，恭喜你啊！我知道，你恨我，你也恨贺兰。我不明白你在盘算什么，我只希望你可以到此为止。千花小姐，请你不要太把自己当回事。我承认我恨贺兰，很有可能会一直恨下去。但是你，我真的一点感觉都没有现在，所以我不会在我没有感觉的东西身上浪费那么一丝丝、一点点的时间。可以理解，毕竟自己苦心经营了这么多年的公司，突然出事了，心里一定会非常的不好受。但是没有办法，我相信也有很多人想置你于死地吧。至于方静雪，我真的不太熟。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那就请你快走，因为我待会儿还有约会。如果你不想走的话，也可以留下来陪我。喂，是千美医院吗？我想找一下赵宽勇医生。那可以麻烦你帮我转告一下他，有个交通圈的找他，请他有时间的时候给我回个电话。好，谢谢。这么难啊，感觉哪儿都不合适呢。你觉得这儿怎么样？不合适。为什么？你看那么多垃圾，现在的人类太不环保了。哎，有垃圾找人来清理吗？你们这里真的很不错，谢谢您。婚礼现场我们以后尽快搭建好的。老公，我们走吧。走。二位慢走。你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忙？我们想来咨询一下婚礼的事情。三位是一起的吗？是。那。你们能不能先描述一下对婚礼的设想？我没有什么设想，你们俩说一下。关于婚礼，我们希望是在水上进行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了一些地方，你可以把这些地方作为参考。好。另外呢，我们还需要一艘游艇，载客量大概在二三十人左右。婚礼一定要是在晚上进行的。因为我们的宾客都是傍晚到达，在傍晚的时候会下雨，所以到时候
麻烦你们准备一些语句。请问一下，你们什么时候办？明天。啊，不用担心，我们的婚礼呢，一切从简，而且不需要司仪。既然一切从简，那重点就是场地布置了。这里呢，有一些现成的方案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这一款色调是以淡粉色为主，活泼可爱，很多年轻的新娘都很喜欢这样的风格。我觉得这个不错啊。那既然你喜欢，我们就选这个方案。啊，我喜欢不重要，不是我结婚。你们看呢？不好。有没有别的选择啊？啊，当然有。我们这里呢，还有中式复古、浪漫小清新、秋日约定、浪漫花海，好多种风格。这是不是有点太俗了？俗。这是不是有点 low 啊？ low。这个是不是有点太土了？土。这个是不是又太花哨了？花。你还有其他的选择吗？嗯，那要不要试试彩虹主题风格的？啊，你们俩先休息一下，我来跟你先核对一下我们婚礼的细节吧。好。是这样啊，首先呢，婚礼是。